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甜师，今天跟大家聊一下羊头麦，就是这个啊，不对，是这个羊头麦。之所以叫羊头麦，就是说这个麦长得像一个羊头，目的是为了让录出来的声音更接近人耳听音的效果。当然，羊头麦的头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两只狗耳朵。人类辨别声源主要也是靠两只狗耳朵的。我们的大脑会根据左右狗耳听到的音量差、音色差、时间差来辨别声音的位置，也就是所谓的听声辨位。这种羊头麦也是有两个拾音的话筒，分别在人耳的左右耳膜的位置，通过这两个话筒做立体声的拾音，还原人耳听到的音量差、音色差和时间差，让观众收听时有更真实的感受。而且为了更加接近人耳的听觉效果，羊头麦把耳朵的轮廓也做出来了。当然，把话筒做成耳朵的模型不是智商税，是为了模拟耳膜的听音环境，例如两话筒之间的距离、话筒的录音方向、外耳的形状等等，让录出来的效果更接近人耳的听觉效果，有更真实的临场感。特别是羊头话筒那标志性的狗耳朵外形，其实对声音的影响特别大。不信你现在把手拢在耳边，你会发现听到的声音变不一样了。如果你把耳朵给剪掉，你会发现声音也变不一样了。我操！那这羊头麦怎么玩呢？当然是玩 3D 录音啦，或者大家最喜欢的 ASMR。ASMR 不科普了，大家自己查一下，大概就是在线采耳的意思。现在大家戴上自己的狗耳机，楼主也给大家来一个才艺表演，用这个羊头麦给你也来一段在线采耳。是不是很好玩呢？现在网上很多的主播就喜欢玩这种在线采耳，还有一些是用来录制助眠的音效。不过助眠音效我就不太明白了，为什么大半夜在你耳边吃薯片这叫助眠呢？这不应该叫深夜放图吗？其实想录制这样的在线采耳非常简单，一个羊头麦加一块声卡就能搞定了。刚刚楼主用的是这个美国的 3DO 羊头麦，先讲讲这个 3DO 羊头麦的使用。这是话筒的输出接口，用话筒自带的这根 3.5 的音频线，把 3.5 的那头对到话筒上面这个输出接口，这两个 6.35 的插头是话筒的左右声道输出，把这两个头分别怼到声卡的左右通道，然后把声卡的左右通道增益拧成一样就可以了。记得别把话筒的左右输出给搞反了，不然采左耳的时候观众听到的是右耳。还有这个 3DO 羊头麦，虽然用的是 DPA 的电容话筒，但是不需要供电的。我们在话筒的上方拧开这4个螺丝，就可以看到里面自带了一个9伏的电池，这是给话筒供电的，所以声卡不需要给话筒供电的。而且话筒背面这里还有开关，话筒不用的时候记得把开关打到 off 关闭状态，不要浪费电池。如果电池没电了，可能会出现音质下降或者声音过载的情况，换一块新的电池就可以了。正常的使用一块电池能用挺久的。还有这里是话筒的低切开关，拨到右边就是关闭低切功能，拨到左边就是打开低切功能，可以切除一些很 low 的低频。所以我建议大家都打开这个低切，去掉一些特别低的环境噪音。这个 3DO 羊头麦的使用就是这么简单了，其实是非常傻瓜的。但要录好在线采耳，最重要还是要有一个安静的环境，特别是这个羊头麦非常灵敏，它会经常录到一些人耳难以察觉的环境噪音，例如空调声、马路的隆隆隆低频声，所以要对录音的房间做一个简单的隔音。其实花个几十块买点隔音材料就可以自己 DIY 了。这个楼主以前有出过视频，没看过的同学可以去看一下。当然，非专业的录音室多少还是有点环境噪音的，特别是低频的噪音是特别难去掉的，所以需要后期做一些降噪处理。但如果是做直播的同学，那就要用到一些实时的降噪插件才能解决。不过不会用这些插件没有关系，因为楼主有最强的售后技术支持哦，保证能帮你调试的杠杠的。最后一定要记住，这个3DO羊头麦还有录音直播的套装，楼主都有卖哦。
淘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一家，写着愤怒的调音师的店哦。楼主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你说这里将会是天堂。